衣服叠了吗？啊，叠了。鞋子刷了，地拖了吗？这不正拖着呢吗？哦，整理卧室、厨房清理了，门窗擦了吗？擦了。不错，床铺也整理了，家具也擦了，拖地、家庭用品买了。你好了没？还没呢，马上就好了。哎呦，你怎么还在拖呀？一会儿你妈就回来了，赶紧这边这边还那边你都没拖呢，还有。你干嘛呢？不设计图纸吗？我的设计项目跟地板有关。我现在正在研究地板和拖把的相互作用力，就是摩擦。你看这个，这跟你设计的项目也有关系啊？就是造型帅。你看你的脸，脏了吧唧的，赶紧去洗把脸，进屋弄图纸去啊！快去呀！该谁干的活就谁干，啊！老童，给我倒杯热水。拖地，你先过去呗。这本来就是我拖的吧？弄呢，我进来。老婆，哎，出来了。哎，老婆，有卸妆油吗？这擦不掉啊。有，那边呢？哪个？那边，哪个呀？白盖儿的那个。哦，这个。哎，是内服还是外用啊？内服。你当我傻呀？这样内服就给我毒死了，肯定是外用。你别动。我看着我的杰作在你脸上呈现出来的样子，我真的有一种想一巴掌把你呼到浴缸里的冲动。老婆，你呼吧，真的。你要是有火的话，你就冲我这儿来。白天受了那么多的委屈，千万别憋在心里，别憋坏了。我看见你这样，我心里特难受。我哪有力气发火啊？我今天消耗的卡路里都够跑马拉松了。来，拿着，我给你按摩按摩。哎，你不用给我按，你按我现在非散架不可。唉，我觉得你妈呀，根本就不是在培养一个女主人，她就是在培养一个保姆，而且是360度无死角的保姆。照她这样特训下去半个月，估计我就能飞檐走壁了。不行，我得过去跟我妈说道说道去。怎么能这样对我媳妇儿呢？哎，算了算了，我看啊，你也刻个忍字儿吧，加上你爸，我们几个正好能凑齐忍者神龟。那个，我说那事儿吧，没事没事。说吧，言论自由。真自由啊！嗯，我觉得卖化妆品也没什么不好。这个卖化妆品啊，是没什么不好，但是作为我儿媳妇穿成那样去卖化妆品，我就是不同意。好，那就不去了，那就不去了，那就让小七在家
帮着我们干点家伙事儿啊，这样呢又增强体质，又能增进感情，挺好的。不是我跟你生活了20多年了，啊，这么多年了，你怎么不下一次厨房帮我做饭呀？我怎么没看见你因为帮我干活增进夫妻之间的感情啊？行，都怪我发言以前没考虑周到，我错了啊。没考虑周全就别乱发言，记住了。我告诉你啊，儿子结婚收礼金这事儿，你们几个联合起来骗我，我还没跟你算后账呢。别我不提，你把这茬给忘了。现在跑到这儿替他们俩说好话、做好人来了。这事儿我记着呢，我已经把这件事儿牢牢地刻在了我耻辱的历史柱上了，啊！我现在就反省，深刻的反省啊！只有这样才能进步啊！没有规矩不成方圆，国有国法，家有家规。那家里没个规矩，像什么样子呀？这男人呢，就该干男人该干的事儿；女人呢，就该干女人该干的事儿。他不能胡来，知道吗？这样下去不是长久之计，我妈也不可能天天散步，咱不能坐以待毙了，得想个办法。要不，咱找个保姆，把你解放出来吧。唉，你以为我不想找保姆啊？你妈不同意。咱们可以先斩后奏啊，把钱付了，把保姆带回家，她总不可能把别人赶走吧？她不就要找个人做家务吗？满足她。我觉得你妈就是想让我做家务。行了吧，就你那水平，我给你当助理，你还累成那样。我们找一个专业的、全方位的，把所有家务全部包揽了，而且还比我妈做得好，她有什么理由不接受呢？早知道这么晚开门，我们就晚一点来，多睡一会儿了。再多睡一会儿，我们就出不来了。哎呦，幸亏我早上丢了那张机智的小字条，要不然你妈的电话肯定就已经追过来了。你呀，一年有机智这么一回。睡会儿吧，一样。我去，这什么情况？二位怎么在这儿？找保姆啊？哦，我让我们家政人员帮您把衣服熨干，头发吹干啊。我那时候都洗过澡了。你确定这是水吗？文文啊，赶紧起床了，是不是昨天累着了？袁老师，我去买菜了。这回表现还不错。那我给你推荐这一位，来，这位。小赵呢，是我们这儿有名的本分人、勤快人、大好人。小赵，给客人打招呼。这个小赵呢，他这人呢什么都好，就是不太爱说话，特谦虚。不过您放心，他的厨艺我们都尝过，绝对专业。那像你这么内向，你要是万一碰到那种脾气超级不好的雇主，你怎么办？饮呗。我觉得这个口不行，这不能从根本上解决问题。
实在不好意思，耽误您时间了。哎呀，这个不是我说话不好听啊，您这是挑保姆，又不是找媳妇，有个人为您服务就行了嘛，怎么就都入不了您的法眼呢？嗨，跟您说句实话啊，真的不是入不了我们的眼，是入不了我妈的眼。哦，那我们先走了。好，我送送你。哎，是谁在唱歌啊？哦，也是我们的一个家政人员。唱的还有点意思。那我们见过吗？哦，好，是这样的，他这人歌唱的不错，不过做事情不行，老被投诉，所以没给你们介绍。那我们能见见吗？可以啊，来，请。都说冰糖葫芦儿咸，可甜里面它透着酸。糖葫芦好看，它竹签儿穿，象征幸福和团圆。幸福团圆连成串，没有愁来没有烦，没有愁。好了，苏珊姐又出事了。怎么了？你赶紧去看吧，人家都投诉了。哦，啊，对不起啊，对不起。你家保姆把我们家孩子教成什么样了？我告诉你啊，我跟他没完，赶快给你们管事长，快点！你好，小郑，你先回去，来解决。好，你好，你有什么问题，我一定。我问你，你是这管事的吧？啊，是，我是这里经理。这是我名片啊。我也不看。我告诉你，你们家保姆把我们家孩子给教傻了，你管不管这事儿？孩子出事儿啊？他在我们家待2星期，整天唱歌，我看他年岁大，没跟他一般见识。好嘛，后来他不光自己唱，还教我们家孩子唱歌。后来我觉得事儿不好了，你说我们孩子现在才多大？那是教好学好教坏学坏的年纪，我就把他给辞了。我以为没事了呢，他人走了，但余毒还在啊。我们家孩子没变好，反而越变越坏了。一大清早我看那孩子干嘛呢？趴那窗台上，我说儿子，哎，干嘛呢？他看我唱2只蚂蚁爬来3只蚂蚁。行了，甭管2只3只，他唱的都什么玩意儿？就因为这，知道吗？幼儿园的老师都已经找我们俩2次了，说这孩子没办法跟别的小孩子一起上课，连回答问题，他都是唱着回答的。经理，我想说几句行吗？别说了，我一定要说2句。爸爸，聪聪的爸爸，聪聪的妈妈，孩子喜欢唱歌，他觉得唱歌比不唱歌快乐，你们为什么不让他唱呢？那唱的什么歌？见什么唱什么，成什么样子了？那你说唱歌应该是个什么样子？就应该穿着演出服，站在舞台上，用灯光这么照着。同样的歌，同样的曲子，被不同的人几年几十年的翻唱，这就叫唱歌吗？别人怎么唱歌我管不了，我就知道，自打我们孩子让你给教了唱歌之后，整天变得那个神神叨叨的。对，神神叨叨的。你们怎么能这么说孩子呢？孩子才5岁，你们怎么能说他神叨呢？这个词不能用在孩子身上，你们知道吗？你们家聪聪非常聪明，他非常聪明，就像你刚才说的，他会唱3只蚂蚁爬过去，爬过去，爬过来，爬过来，1、2、3、4、5、6，每只蚂蚁6条腿。我听完以后，我特别高兴。为什么？你们知不知道？这说明这孩子他用自己独特的眼光在看这个世界，在观察他身边的事和物。你们应该为他感到高兴才对。咱也甭跟他废话，一个保姆有什么资格在这我谈教育？我告诉你经理啊，我现在去找律师去。等我们问清楚之后，我回来找你们算总账，等着吧。走，别，走就走嘞，当心前面栽跟头。就他了。这是合同。童先生，请保姆这事儿呢，还是得慎重。要不你们先回家合计合计，等考虑好了之后再来签怎么样？反正我们这儿人选多的是。那不行，万一苏珊大姐被人抢走怎么办？哦，你担心这个？我这么跟您说吧，您就是过上100天再来，我保准她还在这儿，没人敢顾她。3434，刚才他在外面的表
表现，我觉得连你妈都要拜他为师。万一他们俩回头在家里掐起来，让不让我活了？哎呦，媳妇儿，你是不是傻呀？你懂什么呀？就这样的才靠谱呢，这叫以毒攻毒。那毒死了怎么办？鹿死谁手还不一定。等等，等等，先生，请等一下。哎，在签合同之前呢，我想问几个问题，行吗？啊，行，您问。你们听说了吗？我在1个月之内被3家主顾炒了鱿鱼。哦，我们刚刚听说了，知道，没关系，别说3家了，30家都没问题。那你们还敢请我去当保姆啊？就是因为您最符合我们的条件，看您这个样子，干活肯定也特麻利儿。我媳妇儿是个新手，正需要像您这样的贤才来帮她匡扶家室。要签合同的话，我也有自己的要求，你们要答应我这个要求才能签。什么要求？我的要求呢，都做成了合同附加条款，您看一下。特别是第3章第5条，这一条最重要。哦，第1、2、3，啊？每顿饭要自己吃1条鱼？我自己花钱啊，只是用你甲方的煤气做我乙方的鱼，不行吗？哎呦，这算的可真够清楚的。你看看，这一条一条的多有条理性，就是我妈的路数啊，真靠谱。还有一件事，就是我这个人呐，嘴不好，我爱唱歌，我心里有什么我就爱唱出来。你们要是嫌弃的话，那也不能成交。你看看，越看越靠谱啊，多有原则，跟我妈一样。唱歌是个好事儿啊，多好，这是个人爱好，而且啊很有缘。我爸是那个老年业余合唱团的指挥，到时候他在家里指挥，您在家里唱，多棒啊！你家里特热闹，特别好。太好了，那么就签合同。行，来，啊，耶！后备箱。师傅给你钱。哎呀，谢谢。这么豪华的小区，什么呀，那么沉？我帮你。来，放下！少爷，小姐，你们是甲方，是雇主，怎么能替我干事儿呢？这是我的东西，原则问题不能忽视，使不得。不过现在你们年纪小，应该听我的。立正，向右转。少爷错了，这边。起步，走，1、2、1，1、2、1，1、2、1。叫什么？1、2、少爷，1、2、1。这名儿怎么听着有点怪怪的？他还叫你小姐呢。你才小姐呢。 立定！儿子，你怎么没去上班呀？你呀，您就是太太吧？哎呦，大眼睛，双眼皮儿，儿女孝顺，老公疼，一看就是大贵人，大贵人。你太太，我叫张苏珊，是新来的保姆，大家叫我苏珊姐。从今天开始，我来照顾你们的生活，初次见面，请多关照。请多关照。少爷，我这东西放哪儿啊？啊，您随意。行，我找得着，找地方放。多喜庆啊！怎么回事啊？这是我们精心为您挑选的帮手，我们知道可能您不会愿意，所以我们就先斩后奏了。那个，我们也知道您可能会批评我们，但是没关系，早晚您会知道我们的良苦用心的，对吧？我跟小琪考虑一宿，然后才做的决定。什么决定啊？啊？就是请一保姆替你干家务，从此以后你不干了，是这决定吗？不，袁老师，我不是想逃避做家务，我也不是想逃避您对我的要求，
我是请苏三姐来教我，我会以后努力的跟她学习。我保证，我和苏三姐以后一起伺候您，一定让您的生活过得舒心、放心、省心、安心、开心。对，那个文文呢，就是想用自己的方式来对您好，您就给个面子呗。那个袁老师，我知道我每个月还要交1200块钱的生活费，您放心，下个月我拿到工资了，我一定交上。我也知道这不是钱的问题，但我会给您一个交代。什么交代？啊？什么交代？不用给我，给他，让他哪儿来回哪儿去，给钱走人。妈，来不及了，我们已经付了3个月的钱了，如果单方面毁约的话，这钱都退不回来了，而且还要付很高一笔的违约金，那个人要请走可能会很困难。啊，太太，少爷小姐，我准备好了，我可以干活了。行，啊，行，从今往后啊，这个家你做主。啊，袁老师，少爷小姐，没关系，我什么都会，不用教，我干活去了啊。是我的多配呀！他是不是生气啊？成功了，等着看吧。不要担心。你是谁啊？你是谁啊？我们关着的，你怎么进来的？我有钥匙。哦，您是老爷吧？什么老爷？哎，就是这家的主人叫老爷啊。我姓老，叫老童，不是我姓童，叫老童。什么老爷？什么老爷老爷的？这也不是旧社会，还老爷还太太呢。真笨，老爷是对您的尊称，知道吗？你说我啥刚才？我说你有点笨，因为我尊敬您，所以叫您老爷。是这个意思啊？你是那个我叫张苏珊，是新来的保姆，大家叫我苏珊姐。初次见面，请多关照。哦，请多关照。说实在话，我以为你是小偷呢。我跟你说，以后啊，不能叫老爷太太了，要叫袁老师、童老师啊。知道了。哎，来喝杯水。啊，好，啊，哦，谢谢。我爸回来了，给我爸。啊，我知道了。啊，你们都认识了。啊。啊，那好，那您先忙吧。好。你看，爸，这个叫苏珊姐。你请来的？哦，对了，情况太紧急，没跟您细说这事儿。这苏珊姐呢，是我请来解放文文的。怎么样？他没把她撵走，那就是这个苏珊姐的强项啊。你看我妈原则强，原则很强吧？这苏珊姐的原则比我妈的原则还要强。我跟她签那个家政合同的时候，那里边最起码有30条，全是她自己立出来的规矩，一条一条的，哇，太厉害了。你看啊，我妈现在在屋里头呢，正介于疯与不疯之间。那你妈肯定疯了。我妈不是您的克星吗？但是在不久的将来，这苏珊姐将会成为我妈的克星。同样是袁老师，吃饭啦！小齐、文文，吃饭啦！哎，爸妈。就是袁老师呢。哦，
姐，哎，今儿咱晚上吃什么呀？哦，今天的饭菜香着呢。童老师，您听我说，红烧肉、酱板鸭、珍珠酿豆腐、南瓜、茄子、炒百合，香喷喷的米饭，香喷喷的米饭，还有一碗猪心莲子汤。猪心，猪心，莲子，猪心莲子汤。莲子汤，汤汤汤汤汤。莲子汤。行了，汤汤起没完了，吃饭。哎，吃饭，袁老师，快请。小琪，红烧肉做好了，这是用干锅做的，一点油都没有，很健康的。您是脑力劳动者，多吃瘦肉是好的，但是要注意荤素搭配，这样营养才均衡。你看这一桌饭营养均衡吧？孙儿大姐，看来你对每道菜都有研究啊。啊，我以前看过这方面的书，你要是需要的话，我可以给你找2本。好啊。找一找，我看一看，完了咱们俩切磋切磋。文文，行，你这速度啊还真快。早上出去说买菜，中午就带个人回来，还耽误小琪一天没去上班。为什么呀？妈。这个找保姆这主意是我出的，而且也是我自己主动请假的，这跟文文没关系。怎么没关系啊？这么大个事儿不跟妈打声招呼，还撒谎，为什么这么做呀？保姆请回来，你那意思从今往后你就不用干家务了，是吗？啊，袁老师，您误会他们2个人了。他们把我找来呢，是想腾出更多的时间。我没问你，是吗？妈，下不为例啊。那个，您接着说。啊，是这样的，我想吧，小琪和文文他们把我找来，就是想腾出更多的时间来好好工作，对不对？你们是这样想的吧？对。你看，现在我们国家建设的这么好，发展的那么快，那就需要更多的人才。小琪是人才，文文是人才，我也是人才，我是保姆界的人才。这点我证明。在做家务方面，他们俩肯定不如我，这是毫无疑问的。但是呢，他们有他们的长处，他们年轻，有文化，有知识，他们就应该在自己的工作岗位上发光发热。如果老让他们在家里做家务，那您说是不是埋没人才，浪费资源呢？啊，谢谢你。谢谢你跑到我家里来教育我。那个苏珊姐，你也忙那么长时间了，赶紧搬张凳子过来，大家一块吃饭吧。啊，不，这饭是给你们做的，咱合同上不是签好了吗？你们吃肉，我吃鱼。那这一桌子就没有您能吃的肉了？我有啊，在那儿呢。我吃的鱼在这儿呢。看见了吧，规矩还不少。谁都有忌口的，愿意吃啥吃啥呗。至于这买鱼的钱会从我工资里扣的，我只是借你们甲方的煤气做我乙方的鱼。我有跟你算鱼钱吗？我有那么小市民吗？哎呀，这丁是丁，卯是卯，是您的就是您的，是我的您一分也不会要，是吧？我虽然是一个保姆，但是我也有我自己的要求。我觉得当保姆不光是出来挣钱，她应该通过自己的努力，让一家人过得更和谐，对吧？对。在国外呀，有管家这么一说，我觉得我有责任和义务担起管家的担子来，让家庭
更美好，更充满阳光，充满阳光。我们的生活充满阳光，充满阳光。嘿，阳光！合着你就是来革我的命，当我的家来了。静心，安神。袁老师，咱们是同龄人，我能理解你的状况。哪儿来哪儿去行吗？哪儿来回哪儿去行吗？袁老师，要不这样吧，您给我3天时间，如果3天之内您还是不满意，我分文不取，立马走人。妈，苏珊姐也不容易，要不然既然她已经求您了，您就给她一次机会呗。给他一次机会。给他一次机会吧。给我一次机会吧。开饭。开饭。这下可好啊，直接把保姆请家里来了，还把钱给人家了。我告诉你，这叫什么？他这就是将我一军，知道吗？请现在都请不回去了。哎呀，你想的太多了，不就是请个保姆吗？你这么大么家，你得有个人也得。那你又不是不知道，我这人爱清静。清静归清静，你说这小两口多好啊，多懂事啊！啊，刚结婚，知道妈妈身体不好，每天做家务，呱唧给你请个保姆回来啊，啥也不用你干了。现在的年轻人有几个做家务的在家？他就是做的再好，他也没有苏珊大姐做的好啊，你说是不是？另外，时代不一样了，年轻人还得以工作为主嘛。反正啊，咱们家这好人啊，都让你当了，得罪人的事儿全是我干的。你绕那么大一圈子，不就是替文文说好话吗？啊，是不是你儿子给你的任务啊？他给我啥任务啊？我这不就是想到哪儿说到哪儿吗？苏珊，你看着，明儿我就让他现原形。惊险啊，惊险！我刚才还挺紧张的，苏珊大爷几句话就把你妈给震了，我真得好好感谢感谢她。怎么样，感觉不错吧？哎，我跟你说啊，你真的不用谢谢他，你应该谢谢我，因为是我发现的苏珊大姐。对，你发现了？那我要感谢冯小石同志为我看见解放区的一小片晴天。不用谢，这下好了，我可以好好的感受2天了。不行，我这2天赶紧找工作。啊？什么？我不找工作行吗？你想想看，我要趁着你妈在出下一个幺蛾子之前赶紧找到工作，要不然我这不干家务了没有工分，我每个月欠你妈1200块钱呢。我只有找到了工作，我才算是真正的翻身农奴，才能把歌唱。好了，那个苏珊大姐，来坐下，我跟你说说话。哦，童老师，我虽然性格很开朗，爱说爱唱爱跳，但是我是正经人，
我可不跟李小花一样。我也是正经人呢。谁是李小花？哦，她也是我们一个保姆。那个，我只是想问问你，你歌唱的这么好，你是哪个音乐学院毕业的？哎呀，哪有音乐学院毕业的？我是自唱的，自己学的。我下过乡，插过队，在农村早上起来的时候，我听见公鸡唱我就唱，听见牛吼我就唱，听见母猪发情唱我也唱，就爱唱歌，改都改不了。你下过乡啊？我也下过乡啊。啊，你也下过乡啊？我下过乡啊。在哪儿啊？我在东北佳木斯，7046团。哎，你在哪个团？我在西北呀，西北风可大可大的，哎呦，我吹得脸上跟刀刮一样。我听说那儿狼特别多，是不是？狼肯定有啊！我是一只来自西北的狼，就是说那儿。我是一只东北的虎。哎，对了，那你是哪年回城的？前年。哦，对不起啊，对不起。没事儿。农村现在挺好的，国家建设好了，农民也富了，空气也好，每天早上起来对着山、对着沙漠、对着海唱歌的身体也好了。我跟您说，您这小样还真不是我的对手，不信咱俩比试比试。不，我是搞文艺的，我们那儿有个领唱，过几天呢要到柬埔寨呢去结婚。哎呀，这几天把我愁的，你说他走了，你别人都不合适啊。昨天我听你一唱，哎，我觉得你特别合适，你明天跟我上文化站去试试。我不想去。为啥？童老师，我是有正经工作的，我是带薪保姆，我怎么能吃在碗里看在锅里呢？那不合适。你怎么还没忙完呢？对啊，刚才收到通知，说明天开会之前就要出一稿新的方案，今天晚上要发给同事再做修改。哎呦，真给你妈说着了，因为我的这点破事儿，耽误我老公的工作了。啊？我妈说啥了？没，我说的。什么耽误我工作呀？就几个小时的事儿。再说了，我现在还真找不出什么比拯救我媳妇儿更重要的事情。你能找着吗？找不着。那不就完了吗？哎，我说你们这个公司也太过分了吧？怎么可着你一个人加班啊？哎呀，最近公司缺人手嘛，而且项目上的又紧。不过公司说了，我们部门要开始社会招聘了，等到时候招了人，我就没那么忙了，我就可以在家里好好的陪陪我的小娇妻了。你公司要招聘啊？啊。半个月亮爬上来，咿呀哟爬上来。停，那个爬不能唱那么硬。半个月亮爬上来。半个月亮爬上来，爬上来。哎呦，我跟你说，太合适了，你这。刚才你说什么合适啊？童老师说我跟他挺合适的，我认为不合适。他们在外面是有基础的。不用说那么多了。啊，我洗澡去。我是说他唱歌挺合适的。你刚才不是说出来洗澡吗？啊，这干嘛呢？我去洗澡。一块儿洗呀？鸳鸯澡啊？你这文化站站长当的呀，是真挺不容易的，挺操心呐。哎呀，这选个领唱还选家里来了。那苏三大姐唱的可好了，你知道吗？是吗？哦，人也好啊。哎呀，老童啊。其实苏珊身上有很多优点，你还没发现呢。你要是深入了解一下，你会发现，这个女人身上的优点，那是其他女人不具备的。哦。啊，
以后你慢慢了解。哎。是非掠过，渐渐明白，幸福在意料之外。投入是宝，结果看开，不好不坏。今天为幸福而来，要牵手。时间好好相爱，今天为幸福而来，让平淡也有精彩，拥抱过后真情不改，哪怕知道两鬓斑白。牵手。